Hello， 大家，我来汇丰银行存个支票，然后他们给我介绍了一个客户经理，说如果以后有人来开户，可以找这个老先生。我一听，我说啊，老先生有多老啊？然后这个客户经理给了我一张他的名片，他姓老。我第一次听说有人姓老，那岂不是从小就被人叫老先生？老先生。最喜欢特斯拉的一点，不是因为它用电省油钱，而是因为你不再用去加油站浪费很多时间加油，回家插上就充电了。时间才是我们最宝贵的东西。大家有一些人看到我昨天的视频，问我这个桌子是什么牌子的。我跟大家介绍一下，是德国产的，叫 MOLL， 这个挺好的，我觉得它是比较机械化的操作，不是那种电子的电动升降的。这里有一个升降的拉杆，所以拉这里这个板面就可以翘起来，有个角度。然后这边这个开关是可以控制桌子的高低的，包括这个椅子也是配套的，控制高低啊，控制俯仰的角度啊，我觉得这种是比较科学的了。这种写作业的时候有一定倾斜的角度，美国很多教室里配置的课桌也是有倾斜的角度的。看我们孩子的房间像不像被雷炸过一样，每天都是这样。如果家里没有奶奶的话，我们每天就是收拾房间都要累个半死，根本没办法工作拍视频，不可能的。你看这一堆乐高，这里这里地上全是的。我今天给卢克斯买了篮球架，挂在门上的，我让他不要拆不要拆，我说你如果拆掉了很可能我找不到配件没办法装，不听。我回来之前就已经把它给拆掉了，我现在在努力的把它们拼凑起来。本来今天视频的主题不是这样的，是我想给大家拍一期我用哪些设备拍视频，但是因为出去办事到公司之后又有些其他琐事，时间就耽搁了，没有办法按照我计划的进行，所以今天就随拍一些日常家庭生活吧，发发牢骚。绝大部分的这些东西都是中国产的，运到美国来卖。你们知道有一些人很聪明的，他们在亚马逊开了一些店，然后他设置的一个系统，你从亚马逊下单买到的东西其实是关联到他在淘宝的这个网店的，直接从中国发货到美国来，基本上全自动，不用人工之手。因为大家都知道亚马逊是没有什么像淘宝客服一样的，你买就买不买拉倒，那买了就不喜欢你就退货，所以他们基本上是在博一个退货率，比如说10%的退货率吧，就有很高的利润。因为你知道中国美国之间这种物品的这个价差，比如说一个什么鼠标垫啊，在中国可能就几块钱吧，在美国是几美金，然后一些其他的很多东西，我之前在亚马逊上买的，我后来才反应过来是中国卖的。像这种也是，这种基本上都是中国产的，这种塑料的和什么电子的这些玩意儿，在美国亚马逊网站上就卖大几十美金，就几百人民币吧，这个在国内我估计才100-200人民币。在卢克斯回来之前，我先玩一会儿。
好为我本来今天要拍的片子做一个预告片吧。我不知道大家有多少人感兴趣啊，想知道我是怎么拍这些视频的，用了哪些设备。像刚才的片段你们就能看到，它是明显有不同的镜头，有的是很广角的，有的是非常专注于某个细节画面的。那我基本上是常用的就是这一箩筐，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是大疆的 Mavic Pro， 然后有带这个滤镜，这个滤镜其实是很重要的一个东西。我看到很多拍视频的人不用这个东西，我觉得是不对的，我会在之后的视频中详细解释。然后我有一个备用的飞机，是之前老款的，这个叫 Mavic Air， 它又出了新款， Mavic Air 的新款好像很好，大家如果想买的话可以买那个。我常用的镜头除了现在这个广角的之外，还有这个长焦的14-140的，拍到很远的地方。然后昨天的视频中也有第一次用到了这个镜头，这个中文叫什么我还不知道，英文叫 anamorphic， 就是把很宽的画面拍摄到一个镜头中，然后通过后期制作把它给拉伸，你就看出来很有电影感。这个是非常漂亮的一颗镜头，而且它拍的有那种光晕，我还没有用的很多，以后再慢慢跟大家解释。我刚才有一些很细节的画面是用这个很小的镜头，这个镜头很便宜，好像是中国产的，才几十美金吧，如果没有记错的话。然后光圈非常的大，你可以看到还有这么大的光圈，超大光圈 F1.1。 我还有一套佳能的装备，那套的话我放在另外一个框里面，是我的附属装备，备用装备吧，应该这样讲，备用装备。然后我主要用的佳能的机器是 USR， 那个机器现在被我放在我们家餐桌上，每天派孩子吃饭的一些闲言碎语。叮叮当叮叮当，你的小心脏，我们花心都快乐呀，我们走的是小山。麦克风，除了这个上面的这个枪式麦克风之外，我有时候会用这种随身的麦克风，这两个各有优点。枪式的可以，比如说如果有人跟你一起入镜的话，你可以用这种枪式的指向型的，指到哪里录到哪里。那如果是你自己在介绍房子的话，这种会更好，因为有些时候你会站到很远的地方，它一样能收录到。然后我做了一些后期的小改动，有这个双面胶把它粘在上面，两个会比较不容易弄丢。对，然后这个是一个防风罩的麦克风，如果在室内的话，这个可以去掉，就可以夹在身上，然后也可以单独连接一个另外的小的麦克风，如果你觉得这样不够美观的话。然后这一端是接收器，卡在相机上面的。还有什么装备？还有这个索尼的 RX100， 应该是六代，黑卡六代，这个是有一个超长焦段的功能。一直到如果没记错的话是200吧，200焦段，可以这么长，可以拍到非常非常非常远处的很细节的东西。对，这个我有时候当随身的这种装备用，挂在身上。如果你看过我之前的视频，我会有一些东西把它挂在身上。把这个挂在身上的好处就是，如果你来不及在这个相机上面切换长焦镜的话，那你就用这个长焦段去拍，虽然它的像素会略差于我现在用的这个微单，但是你抓到这个画面质量稍微差一点，总比没有好。然后这些是我现在比较常用的第一筐装备，第一筐装备，还有第二筐，还有另外一个相机包里面有一些陆续的装备。如果你们喜欢看这样的影片，想要知道我是怎么拍摄的话，可以在视频评论区里给我留言，那我专门做一期详细的展示我所有的其他的装备，包括 GoPro 啊，包括还有其他的无人机，还有其他的一些镜头，包括佳能的相机跟这个松下的相机之间有什么区别，怎么用，还有这个滤镜，包括相机上面也应该带滤镜，为什么等等，那个可能会比较长的一期视频，大概我觉得可能有20-30分钟的时间吧，能把这些东西给讲清楚。也是我这几年来拍摄的一些心得体会。好，那今天的视频就简单这样，我们有时候会有大菜，有时候会稍微简单一点，根据我每天的工作的情况不一样，希望大家能够理解。那我也会持续的更新，现在有我的助理，有我的团队帮我做很多事情，我就更加有时间可以用来创作，这是我喜欢的事情。那如果大家有任何想要了解的信息啊，比如说耳湾的一些景点啊，一些消息，一些你想看到的内容啊，或者是那
如果生活方面的或者是房地产方面的任何方面，你留言评论让我知道，如果有很多人想看到的话，我就会去考虑拍给大家这样一期内容。谢谢你们的支持和关注，套用 B 站的话，记得素质三连，明天见，拜拜。哇 ，Lucas 得分了，几分？两分。哦，两分。他才刚才没有改的。两分，耶！哈哈哈哈本来以为今天的视频已经结束了，但是临时客人喊我们出来修一个房子，我就把我这个黑卡索尼的刚才那个便携式的相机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一些功能，然后什么时候使用它。很多时候我们用的是广角镜，不能拍到很远处的景象，如果我们想拍远处的人，这种长焦镜就会很好用。然后因为你跟他也有足够远，所以不会引起来一些不开心，所以这种相机大家最好随身携带一个。